首歌曲没有？第一首歌是这样，然后因为很多前一阵那个父亲节刚过，对不对？啊，是这样的，因为这首歌是献给所有父亲的。啊，这首歌叫做《化蝶飞》，化成蝶飞起来的感觉。好的，啊，接下来我们掌声有请大张伟为我们带来《化蝶飞》。有请。谢各位好，有请我的舞群。好，蝶飞，化蝶飞，因你沉鱼落雁而陶醉，扑啦扑啦飞，扑啦追相随。怎么样，好不好？是，谢谢各位。开源人民就是热情，当然还是送菜嘛，非常开心的一件事儿。那么下面唱这个歌呢？